较的，煎比较慢。起来抓着走路，我把它折成一张，我帮你开，试试看。他现在是插头状态，他说他在充电。我都没有动吧？没有吧？检查眼睛都没有动，会的。主要是左右的动啊。对啊，每次脸颊那个四股脸颊。那也要看风，昨天的风比较强，今天的风没那么强。后面有雾雾的太阳，很累哦。对，觉得还有点亮。我昨天包包被卡在后面，我有吓一跳，出不来我就卡在椅子上，下不了车。哦，刚好卡住。怎么会卡住？饮料瓶吧。哦。坐的时候挤到后面去。我后来干脆有个习惯，就是坐的时候右边先拉一下，然后把背包歪到身体旁边，然后背后就可以靠住了。我现在没用这个方法，所以我现在挤在上面。不过我们今天都是坐缆车，所以我们可能今天都放在旁边就好了。要下车再把它插起来。我们不会滑去那个。对啊，有啦，我们结果吃完午餐会做一次吸管那个，还有就是。假如三点之后觉得还是不甘愿要一直滑的话，3:45以后就是坐那个缆车了。然后东莞的开到3:30。缆车。哦，我知道。这个3:15，那个边3:30，然后 lift 4:00。不用卡最后。然后我有看那个狮子开门的时间是11:00。所以11:00就要吃了，11:00就可以吃了，可以趁人少的时候，而且我们80%也快要饿了。我的在录吗？有啊，2:15。我要转一转，我刚刚有转了。也用不着紧啊。有啦，就会摔掉。没有，我手很暖，可惜就是它不能拍照了。用一年就坏了，更难。咻咻。
那时候你有讲，等我已经下单完，你就说阿姨、有没有买别的，然后就来不及了。不过也就算了，我觉得真的就只有吹大风的时候，哦，很冷，没办法拿。但是说真的，吹风手套就算在它有功能的状态下也是难用。口袋跟棺材我都。你感觉到了？我没感，没有感觉，只是觉得印象中好像忘记掉了。哦，缆车站。现在算是太阳了。微微的树冰，拍个两张吧。有太阳的状况下。太阳又更懵了，现在好像没那么强，刚刚比较强一点。飞鸭雪、没看过那里。东莞的七号到五号之间是飞鸭雪黑线。Super dry 眼唇哦。对啊。所以我们滑的奥林匹克是压雪过的黑线，所以今天想要体验松松的话 ，Super Giant 可以一个，然后那个右边也有一条飞压雪黑。还有七号的边边那边，我们也有看过。不过不知道坡度够不够。好，今天一定要进去滚。然后还要多做一个，这样。脚尖这样，你看啾啾，还要多做一个这个。现在开始每天的身要多加这种动作。好的。我觉得我写信的画面糊糊的，不是雾哦、是被我抹成那个的。看起来很奇怪。那表示我之前防雾的那个
还在。这是搞得很不清楚的。有一点。嗯。但是我舍不得把它抹得光光。就是这样很不清楚吗？到极限了，我快要掉了。树上其实已经积了不少。先呢，什么都没有。啊，那下去一点，你要拍照的话。什么都没有。什么都没有。加记录蟹啊，每天看着同样的风景，但是是什么都没有的。好如何？还好，我现在戴两层，我不知道戴一层会不会冷。那一层没有紧抓住任何东西的话是不会冷的。我戴两层，就算我紧抓也不会冷。我待会要做完之后，你可以帮我弄一下储物吗？好啊。我眼睛右眼真的是糊的。嗯，好。
天的午餐 ，Yakitori 冻跟 Q Kalubi 冻。这个是烤的，可能会熟一点。烤的吗？是啊 ，Yaki 就是烤的。还好吧，总比炸的好。啊？卡路比也是烤的吗？哦，那就两个 Sukiyaki 哦。卡路比不知道是不是。变成一头那个，就是会比雾好一点的东西。但是我眼睛也是糊的啊，我觉得很难过、啊。那就表示耶，爱心车，太可爱。应该是你昨天摔的时候起大雾了吧？他帮你除雾，变成这样子的东西。这样子对着外面，他看得到东西吗？还是太低了？还是我戴太高了？其实戴这样也没有拍到什么。因为有点太高。那我拍照终于做到爱心的外拍，哪家让我拍？拍这样吗？爱心车啊。嗯，随便。还有大爱心呢，你这边连接我就够了。来看我，一二三。那我要到这边，你到这边。我要先弄吗？先帮我拍照。我也没有做它，也没有挤了一点点而已。就是要拍到两面的墙壁。明天我们应该是要爱心跟后卫。好，有了，看一下。我的姿态不太好。歪一边了。嗯，那而且我的呼吸也不太好，反面，干脆旁边那边。有比较好吗？看一下，好了吗？那我继续弄。还拍到我闭眼睛，是吗？都不讲的，那拍也不讲的。因为已经习惯学镜拍照了，眼睛没擦。哎，行。你的眼镜呢？我在考虑是先那个吗？先那个好了。你这个状况就是昨天那一摔，已经把除雾的功能用掉了。你干嘛用袋子擦、啊？因为这也是软软的布啊。然后我不想用那块布。对啊，我就说我刚一团，眼睛都看不清楚，我觉得。你看到除雾功能了，那个本来就会是雾的，它现在成功的帮你变成一团，就是比雾好的东西。它解决了怎么办？
手不让它温暖一点，把它融掉好了。要擦干净才能喷那个。变成水擦掉了。说吧，我没有说，说到边边。你拍的我的比较小，我就直接拍了。我想说有广角就没有说到边边。你再帮我拍一下。好，快点，不然下车了。还早，还早。看有什么都可以帮我拍。快到了，不要很胖哦。你别放了。我想说上下瞧一瞧，看有没有差别。嗯，这样有比较小一点。我似乎听到有别人在叽叽叫。
连续。没有，就是那天好像是30。你是说是你看到的同一个？对，是不是那天看到？不知道呢。他就除了风铃，还有放气钟，气钟这个绿绿的，哎、欸，我不知道这个。信招苹果。信招苹果。侧擦干净，我用手把它融化。抹一抹就好可以把速度再弄得更慢一点。你先啊，
有。有。有。就是这种感觉，有没有觉得越举越久了？跟在你后面卡了一下，地上啊，没有，你可以做到弯角，你的重心就非常的正确。对啊，弯角就好了。是啊。是，我之前都想整只抬起来，但我想要整只抬脚，不是弯着，我要这样抬，很难抬。没有没有，你现在是停着的状态。对，但是你不懂，你到底懂不懂我在说什么？没关系，你有一个自己的领悟，总之那个就是正确的重心。我想要这样整只翻起来，脚尽量不弯。整只搬起来，所以我觉得很难搬。但是后来刚想到弯脚就好了，好像就很简单。本来就是啊，不是弯脚，那跟平的有什么差？不一样，不一样。你想要筋往前平的吗？几乎我是要整只搬起来，所以我有点要这样把脚踢开这样子。好，你现在先弯脚。弯脚。然后把它抬平。抬平。对啊，因为抬平你要多花小。我跟你说，我平常都是想抬平。用不着抬平啊。他其实要你稍微离地就可以了，不是要你举很高。
一宿一宿。我要训练左手，我要左手我会打木，左手是没有办法单手拿，让他练习。我现在就是两只手乱搞。不行，左手不行，这要练。就是在抬脚的时候的感觉，那个时候可以去感觉踩住的那一只脚，你可以让它更重，也可以让它更轻。更重的话，就是你的重心更过去一点，它就会更重，然后那个时候刹车力道会比较强，更轻。然后还有就是你的脚踝可以稍微转动，更重一点，并且转过来一点。就会减速的更多，然后更极端一点，其实这样可以刹停，单脚可以刹停。两脚刹停都有困难。重心对的时候，其实是用一只脚刹停的，另外一只脚只是微微的踩的。但是我们两个都有一种倾向，就是两只脚刹嘛，好像比较好，然后身体会稍微朝上倒，然后刹完之后。一个不稳的话可能会啪，就是我们自己就是在那边控制啊，好刹的差不多，我还回来了。然后如果是上次跟团体课的话，他全部我们最后一个上课，我比你多一次嘛，我有中奖一次嘛，然后再上一次哦。该不会就是 Jason 在 Cortina 那一次吧？那就是2018，今天早上出回顾，因为是1月8号去的。对啊，因为那是最后一次上课。那我再多上的课，其实全部都是重心调整课，他把全部不同的练习法就一直教一直教。还有一个方法是，好像比较简单的，就是我刚不是说左右豆腐吗？你就一样滑你平常习惯的 S。但是一直左右豆腐，一直左右豆腐。比较平的时候，你可以从平的开始练，然后到陡的状况下也可以一直左右豆腐。怎么会需要豆腐啊？你不就是在屈？就是轮流抬的意思，就是说，如果是用上半身这样倾斜的话，会做不到这件事。但是如果只是重心正常，然后其实那个时候。两只脚都可以当重心脚，然后我上次说最厉害的就是教练的话，他就有办法用山上那只脚，只用山上那只脚当脚踝，我们还用不着练成那样，但是我们可以这个。然后另外还有小转的，他就是教在环坡上转弯，然后跳，换另外一边转跳，跳就叫我们跳，对啊，
还有就是把两个棒棒放在膝盖后面，手这样抓着，转弯的时候蹲，蹲，然后站起来，换另外一边蹲，站起来，就全部都是一样的方法。然后要诀还是只有一个，重心要对，或者是Jason的那一招也可以，捶肚子，嘿，然后你就说为什么要这样？啊，捶。一直觉得有一根头发，我一直看到一根头发在镜片上，还在。粉啊，把它抖掉。那这次切去东莞的路，你会更慢欸，你会推不过去。你要拉我？你先冲啊！三号转啊！三号老师，它会上坡，接着有一个弧形的一条路，顶不住啦。因为其实粉雪还有一个练习我们可以做的，就是等一下从山顶到山底，一路都不用弯，直冲。待会吗？对。太快了。不会太快，但在快到平的地方，速度会变慢的非常明显。因为它这一路过去的坡度都是抖一阵缓一阵，抖一阵缓一阵。好像快不到哪，好，你有在充电吗？看不出啊，但是它的电还是蛮隔的，表示应该是有在充，不然的话，快一个小时应该要耗掉一半才对。你刚刚没注意爱心车在哪里？要看周期的，上来十分钟，下去十分钟的话，就可以坐到同一台车。
树里面干嘛？那几个人还是那是坟场？这不是树里面啊，这不是雪道吗？你说这不是哦？是，好像不是，好像不是。穿那个买红黑的人，感觉就在伪装。你说他们伪装？红黑配色，然后感觉很多雪场的粉丝都是红黑配色。全身红色好了。不然就是全身红。还是看得到一点点太阳。走啦走啦，是不是要从头直到尾？好像不知道是外侧还是内侧的。是我涂的那个吗？更雾。好啊。
我不可以抓，我抓树的话，速度差太多了，会扯，用力扯太用力。先上来，先上来。接着就可以滑了。哪里可以滑？稍微往右一点就可以，往右一点启动，然后接着再用那个速度一直持续滑滑滑，从这里往那边右边滑，这样。脚要记得。辅助一点加速这样，啊？我的速度大概只够自己用。你比我快。我有在推呀。这里水太多了，受不了。因为你的速度，你自己推到够快了。但是我脚很酸，好了，现在开始就不用了。真的啊，接近缆车的时候记得脚滑一滑，放不开。太累。
吧？还是我们一开始是在这里看到的？雪变大了。
开右边说是胃压血粉，你相信吗？被人划走了。好像很深很厚哦，好像很厚哦。他觉得中间不够，他还要钻进那里面。中间的已经被人敲过了。好，等一下滑这道。也很厚哦。很厚没关系啊，这个坡度我们很习惯啊。啊，一害怕就冲出来就好了。这边这一块，然后大概到快接近下面的时候回去，因为我猜下半部的坡度不够，会冲不动。好，你带路啦，我跟着就对了。那就是这里切过来，哇，里面已经有几滴了。而且你看后面都铲平了，拍照区哦。怎么会不认路？我刚刚不知道你要我哪里走。
欸、人呢？往山上倒是不是？往后倒。我不知道，那个。哦。帮我看一下波浪。哦，正常。因为我是整个倒下去。正常，你说往前往后倒吗？就整个这样。哦。有没有进血？那没有，什么都没有。对，什么都没有。但是头后面应该很多血吧？也什么都没有，只有背包有。还在那边喝脚滑，老公子。不。好啊，就是这一段了，直直下去就好了，直直下去，稍微这样蹲马步，不前不后，你看我直直下去速度是怎样，安全的啦。啊，你先哦，你看我直直下去速度是怎样。结果是不行，还叫我看你的，结果还是速度太快了，然后脚差了不够进去。啊，我的正常吗？超火啊！对啊。角度还好，就是你的这个高全部都是这个，对。因为我扑进去了。那应该完全不会痛吧？是不会。我看是等一下去捡雪板比较累。好吧，我还是慢一点好了。好，等一下我要多练几次这里，用中等速度，小转弯吧。你这样子，其实你这样也会动不了哎、欸，动得了吗？要有个速度，又要不能太快，也不能太慢，不大行哎、欸，对。
要差这么深才可以直直滑。停住了，超深的。对啊，用不着后倾啦，就不前不后，稍微转个向。我觉得彻底贯彻单脚滑就可以了、欸。对啊，因为这只脚滑就是悬空。对啊。这次是如何？啊、觉得太边边后座吗？没有啊，就是卡住了。哦，卡住，卡住应该是往前倒啊。嗯，休息。嗯，很好，我觉得这里很适合练习滑松雪，先从最慢的开始练到越来越快。哦，好累。嗯。我想我站起来滑走就好。可以啊。没错，一只脚搞定。你刚没力气的地方没去，你跑掉了。你说什么？你刚没力气的地方。不是啊，我就直直的、啊，然后再直直回来啊。我出去又回来了。我们就一直横着滑吧，先习惯那个速度。忽快忽慢，
酸欸，因为你往后坐啊，剩下这一小段了，下面就变没有了。好深哦！好啦，接着就前面就接回去那个红线了，然后前面红线的右边也有一块这块地方，我去看一下斜度。围起来了呢，它是围起来的吗？我去偷看一下。一小块而已。对，不要，那就直接去东莞吧。怎样？双手往前面一点，往屁往前勾，屁股往后就可以往后。怎样？有有有，没错。要抽吗？这边可以从这里就开始抽欸。你如果从这里开始就开始冲的话，应该速度就够了。太高吗？快不了多少吧。
还可以。太快了。啊？太快了。太快。所以刚体验的是这一块，然后这一块刚看起来太短了，不行。对啊，所以我们就一直体验这一块吧。这是红的旁边的未压雪，我觉得黑的未压雪我们可能还不行，我们就先玩玩这个吧，多练一点。有力气还是没力气？还可以，你说再玩一趟吧。一趟，然后接着就会派去吃饭了。觉得一趟够就好了。你下午再来啊。就差进那个血，但是我
身体还没有自然反应，就是岔学一定会减速。我要硬那一下，我没有硬，就往前扑了。那不就叫惯性吗？是惯性啊，但是顶住的话就会一起慢下来，就是身体会先往后缩，把它顶住。比较小，比较能戴在手套里啊。
47号。这次就侧着下吧，挥挥侧侧侧，呼呼呼呼呼呼。我只是在看脚胶啊。完全不用刹车，能不能又轻松又可以很舒服的滑的方式啊？很轻松，我现在不轻松了，不轻松。那就是太后面了。
就是相信踩住的那只脚，另外一只脚可以高高低低、松松或紧紧。好啦，就是这样啊，会有一波一波的感觉。哈哈哈，好重，要重弄回来这样。有没有很深？我在换脚踩，你看得出来吗？有啊，我看到啊。但是我在踩来踩去，踩来踩去，有的时候会有一种被扶起来的感觉。对啊，好了，那就坐缆车。还是在大喘气。哦，很累啊。现在就有山景，thank you.
差不多。去啊去啊，到了差不多11:10之类的吧。立甲。我刚刚在这滑了几分钟。二十号。嗯，因为我完全看不到。我觉得那个也被铲的有点平啊。上车。
觉得他们杰尼斯这样应该就哇赚更多，500万人，他想把网络设备搞好，就那个时间。那个串流也是要成本的、啊。对，但是问题是他是赚了250亿日币耶，因为他花多少亿搞网络就好了。那个要够力也是要很多设备。有啊有啊，够力啊，当天没有卡啊。哎呀、啊，我是说。而且他还搞线上互动。所以那个。还上传嘞、欸。Service 跟 IT 费可能也非常贵。对、啊。
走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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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。推什么？推脚这样推。有了。你比我快了，你。变慢了。又很上坡啊，没力气。可以了吧？左边啊，左边。
走这边啊，去滑唐松啊。那边也可以到了，那边也可以到，只是最后要推很远。可能是没有，完全没有，因为它不会黏住，它会飞走。嗯，但是我们等一下出来就有那个危险，因为我们带着热热的东西出来。让它冷静一点。今天一样的人很少，感觉跑去滑东莞那条线的人比较多一点。来一台，在这里吧。